我是吴司令的外甥，这位是我的妻子。你要我一个未出阁的大姑娘陪你演这种戏吗？我脸皮也没有那么厚啊。我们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。你又消遣我。我对你只手从不赖账，怎么了？脸红了？不会是看上我了？少油嘴滑舌。婉清小姐。 今天怎么穿着睡衣就出来了？那也比某些人穿得跟仪仗队一样强。这孤男寡女、荒郊野岭的，关我什么事儿？猜一下。哎哎哎，我来。什么味道这么冲？一股醋味。 我们再喝一杯好不好？你喝多了，你先看清楚我是谁。笨蛋！你现在就去找你的光耀哥哥，别连累老子清白，赶紧走。走就走。